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宋威尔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继续来玩成长城堡。来，观众，我们上一次呢，不是花了3000多块嘛？然后呢，之后我就不断的挂着挂着。现在好不好？200个小时已经过去了，我们自动战斗时间其实已经所剩无几了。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，自动战斗的话，还有4个多小时啊。不过这4个小时其实是我后来又加一点点上去的。所以说200个小时其实早就过了，那我们就先不要打。我们先为各位观众介绍一下，我们这200个小时内究竟将我们的兵种强化到了什么程度哦。首先是这个东西啦，这个东西是我们的经验值，有没有可以拿来点的东西？就是可能加钱啊，什么数值之类的。那我们就剩下的经验值都给它点掉。这个东西其实加了的量不会很多啦。各位看，我点了200多点才加1万滴血，啊，我现在城堡多少钱？26万。所以说点这个就是稍微加强一下而已。然后呢，我因为钱真的是很多嘛，到后面就很多钱。我的这个矿工已经升满了，然后这个兽人矿工也被我升的差不多了。那目前的话，我们的兽人矿工其实很好用。我后来发现，就是我们打这个东西之后，有没有？比如说这第三张图，它不是会给一些兽人挖矿的奖励吗？然后我后来发现，打到后面它可以帮我们挖到蓝粉和黑粉，这两个东西呢是拿来制作装备的哦。比如说我有蓝粉嘛，我可以把它，我可以用50个来合成紫粉，然后紫粉15个可以合成 L 级的武器哦，就是传说级武器。导致说我平常就是一直打，一直刷，一直刷。我目前超多，基本上装备有没有都是传说级的了啦。不是传说级的话，就是 S 级或者是一些，就还是有比较废的啊。就其实我没有一直刷啊，不过主力应该都是拿蛮好的。那配置的话，其实我没有怎么换，但英雄的等级就真的差距不少了。我全部的英雄等级都3000级，就我常用的有派出来的啦，全部都是3000哦。包括我们这个领导有没有？领导的骷髅王以及这是谁？爱德华。他的等级其实也是3000哦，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爱德华没有装备，我换一下卡片啊，我们这样切到第二页，他装备就会回来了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那总之目前第二页还是我的主力啊，就是召唤流，然后都还蛮强的，剩下能够升的东西好像就这种塔了吧，我稍微再把它升到3000，这样子我们就全数3000哦。应该都3000了吧？我目前有在用的塔都3000了，然后呢，我基本上也一直拿到钻石嘛，我也一直升。各位可以看到我的这个塔，我真的就是一点一滴、一点一滴累积到7400级。然后这个弩炮塔应该是弩炮塔吧，也达到了5000级哦。5000级之后，它升一等要花2颗钻石，真的是有够贵的。然后最顶层这个有没有？我把原本不是这个加金币的吗？我把它换成了加防御的。就是敌人打我的时候会减伤啊，还蛮好用的，就至少不会一瞬间被打掉。然后装备我们也换了一些配置哦，就是这两个东西我原本是加召唤流伤害的，然后我把它换成了就是打攻城战会减伤的，这两个都是。那目前就大概这样子吧，就我有做的事情大部分都讲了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在期间我一直刷嘛，我们的关卡数刷到了36839。目前的话还算是打得很轻松哦，只是这个飞艇有时候很麻烦，它有只要不小心打到我的城的话，我血就一直扣，一直扣，一直扣。其实有没有时候真的很好打，不过还是推得动的啦。各位可以看到，就是哦，目前还是满血，然后轻松打掉这一波。然后下一波是 BOSS 关了，我们来看看 BOSS 关能不能轻易的推掉。来来来来来来哦，我们轻松打赢有吗？BOSS 会贴到我城，他会开始拆，但其实造成不了多少伤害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稍微看一下我们这个，哇，我的巨人打6100万，你知道吗？这超扯的欸。然后我每个角色都打很多，最低最低的这个，这怎么那么低啊？这个是干嘛的？哦，他好像是召唤那个十巨人的这个吧，就是召唤格雷姆的。然后塔的话，其实都还蛮低的啦。我自己猜测，可能是因为我们召唤流小兵一出来就被我们的小兵打死了，所以说这些塔发挥不了什么伤害。
那英雄的话就真的很高哦，我真的，哇，这巨人真的很扯哎，到底为什么会打这么高啊？好啦，那总之，我还有做什么事情？我想一下啊，对，我有一件事情要提，就是我一直刷关卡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工会目前是103级，最高哦，是达到96名，就是我们大概原本是在这个地方，可是因为真正在刷波数的人真的太少了。我目前稍微可以提的就是我还有这个，然后大概，我们算有破百的就好了啦，破百了到这个，我们下面还有好几个，至少这5个是基本上没有什么用处的，然后看看人家的工会比我们高一名的。好像也差不多哎。我靠，这个是怎样？这个外挂哦，他怎么刷19000的？我跟他是同时一直刷的哎，因为他这种东西是一个礼拜会重置一次，所以说重置的时候我和他会是同时打，然后他可以打19000，我只能打差不多10000而已。为什么啊？为什么会有这种差距啊？他是一直都这样子是不是？花这个钻石去打啊，直接跳十波这样子，我猜测可能是这样啊。那总之，我们目前就，蛮可惜的，原本是前100名啊，可是又被挤下去了。不过也不用太担心啊，毕竟它能够换的东西就是这种装备箱，这个装备箱其实奖励很烂，也不要说很烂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一个箱子哦，只能换一件 S 级的道具而已，然后4个箱子才能换一个传说级的，7个箱子才能换一个最高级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如果工会得到第一名哦，拿到的奖励是20个箱子，也就是大概可以换三个这种古龙就可以刷到的东西，其实蛮鸟的。所以我目前是打不到啦。那总之，我们目前就继续看一下我们的战力吧。我们可以换回我们这个刷钱的这个配置有没有？给各位观众看一下，我们打一波可以拿到多少钱？而且这一关还不是 BOSS 关哦，BOSS 关更多，我们就打一般的关卡就好。我们现在一波到底能赚多少钱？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轻松打赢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一次拿到多少钱呢？1290万，我打一局有1000万哎，好爽哦，这个真的超爽的。不过这不是重点啊，我只是想给各位观众看一下我们打钱配置而已，无所谓。总之我们现在要继续来推图喽。我目前1、2张图都推完了嘛，那第三张的话，我是推到，其实已经推到这边了，已经推到8万了。然后我们左上角这边，据点数有没有剩下差不多7个？我还有7个可以打，就是这7个。我们来看我们8万究竟打不打得赢啊？我记得我之前好像是打不赢，所以停止的。我们认真打一次看看，到底会不会赢呢？我们全部点满这个加一下，然后开始。可以吗？我们打得赢吗？我们的血阵被打超痛，补一下。哦，好像推得过吗？不行，差一点就差一点点哎，为什么啊？超扯，这怎么推不动啊？是不是我的血城堡血不够多啊？还是伤害不够？不然我就把我们剩下这边的钱我全部花光，全部花光，拿来强化我的角色，也许就打得赢了吧。然后我目前没钱了，我来看一下到底打不打得赢。所以我觉得打不赢的几率很大。来来来，赶快赶快赶快，加油啊！我相信你们的。我回血，我们打赢了，可以哎，忽然打赢了，有没有升级完就打赢？耶，它会增加我们拿到这个 A 级粉末的这个几率哦，还不错。然后我们伤害是有没有？被我升级过就是不一样，他的战力伤害直接超过巨人了，不错不错不错，那我们继续85000可不可以推呢？拜托，请你推得动回血。85000好像可以，85000推得动，差一点点输，差一点点输。我们推赢那9万可以吗？应该不行了吧？刚刚都差一点点了，9万我觉得应该很难。不过我们还是要试试看好不好？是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会赢吗？好像不会，他太痛了，不行，我们就是打不过9万。那最后我们就来看看我们传说龙打不打得过吧。其实我之前有一段时间在刷这个坠龙啊，然后我也刷到了战力加到600。我目前就来看我们传说龙能不能打赢哦，5万战力应该可以吧？我那个地图都推很高了，没道理打不赢吧？
然后我们这个要改一下，因为这个东西好像只有对攻城战减免。我们这个拿下来，然后我们这个可以装备，这个好像是可以让 BOSS 掉落物变几率更好吧。我们拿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目前就装备这样子打打看吧。传说龙我们能否能赢呢？召唤召唤召唤攻击，来来来，我们就不要加速，我们就这样看可以吗？他这个血好多、哦、怎么可能这赢不了哎、欸、我们稍微可以抵挡一下啦，可是我还是觉得赢不了，太扯了真的。我两百小时能过了，我还是打不动传说龙哎、欸、我真的觉得太夸张了啦。那坠龙的话就轻松打，我其实好像不用点这些技能都打得赢。各位看他血掉的速度和我血掉的速度，坠龙太简单了吧。好啦，那总之无所谓啦，我们这样子、又拿到一个垃圾拆掉。以上呢就是我们的战力极限，好不好？我可能还会再继续玩，但我目前真的就没有办法，就什么东西都打不赢啊。目前能够做的事情就真的不多了啊，不然最后我们再打一下这个有这个地狱级的吧。来，我目前802级哦，然后这边是200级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我们就不要加速了，这游戏如果要玩地狱级加速会有点难打，我们就这样慢慢玩就好。然后目前可以看到我们目前战力很强哦，靠我们的英雄就可以打赢目前前面的波数了。我们前面这边就先不用管，他目前这边会慢慢往上加，然后我们有技能就给他开一下，因为我们这个魔用不完啊，基本上用不完。其实这个与其说是地狱模式，不如说这是我们的伤害测试表吧。哦，敌人开始打过来，我们强化一下我们的攻击，强化一下，然后防御先不要抢好了，我们继续能点的都点一下，加油你们加油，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。那目前敌人真的快要靠过来了，已经很大范围是打我家了，我这个防御就开一下，然后我们。我们第一个用的东西就是这个修理工，我们修理一下，然后直接解掉这个 CD， 因为这种 CD 需要时间啊，我们要 能用就用。然后我们这个冰的放一下，然后这个水喝一下，绝对不能被打爆，好不好？我目前其实已经挡不住了啦，目前就真的是拼伤害了，目前我们完全伤害不够，一定打不过。我应该说这就是我目前战力极限啊，我们城快坏了，修一下。啊！我城号快了，等一下防御，给我！啊！等一下我啊！我打好少哦，我判断失误，我有东西没有按到，比如说我的药水就喝不够，我才喝一瓶而已，我一定要让所有的道具都用完再说，好不好？我一定会把所有道具都用完的。哦，观众，我们这次道具可以用完了吗？感觉可以哦。然后我们伤害一定会破纪录，那我们这个直接冰冻用掉。尽量不要让他摸我，这样子我的药水和这个 CD 才来得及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看一下看一下，他们不断的攻打我的城镇，到时候我这个点出来，然后这个再点，这个再点，我、跟神一样。来，我们这个先点啊、这个先点，然后我们再拖一下，再拖一下，水喝掉，然后最后闪电打掉，然后。我们目前已经没有道具了，极限了，好不好？1000、1亿、2000，哎，这是多少？12亿是不是？目前极限12亿，我的战力极限啊！来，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最后能够打到多少，因为我目前已经没办法再操作了，12亿6000万，看一下我们排名多少？还不错啊，已经到392名了，就我在这个游戏已经蛮强的，好不好？顺便也可以看一下我们目前就是波数我们还在10000多米，其实蛮少的。然后这个是每个月是不是还是每周？我们达到292名，还行。那总之就是这样子的，好不好？我们顺便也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那12亿，我们到底打了多少伤害哦？我这个法师打超多啊！我天使怎么不见了？天使怎么这么低？原本天使不是很强吗？然后我们这个哦，这两个怎么出乎我意料啊？都比天使高。然后我们打一次地狱级的，可以拿到2700万。其实这个蛮少的，因为我这样打一次地狱级要花好久，而且还要控到极致才能打这么多钱。
啊，如果我是打一般的就很快。好了，那总之我们今天这一集可能就差不多先到这边了。我不确定我还会不会继续玩，再看看吧。今天这样子就是先暂定完结了。我最后还是没有打赢传说了。如果之后我还有继续玩啊，有机会我真打赢传说了，我会再拍片跟各位观众讲，好不好？那总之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差不多先到这，那我们就以后再见了，拜拜。